大家好，我是第一美食的阿飞。今天买了2只鸡，给大家做一道8人份的自贡餐，有荤有素，菜饭合一，好吃又解馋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操作。我们买的是宰杀好的3黄鸡，再把它清洗一遍，去除淋巴、气管和残留的鸡毛。充分洗干净以后，准备改刀，去除鸡屁股、鸡脚趾，把鸡肉剁成均匀的小块。大家最好选择散养的走地鸡，肉质更加的紧实有弹性。准备3斤土豆，分别把外皮削干净，用清水洗一下，切成均匀的菱形块。切好以后用清水泡上，以免氧化变色。2根大葱，斜刀切成段备用。接着我们准备香料，生姜切成片放入盆中，抓住几粒八角，1小把干辣椒，1小把花椒，1小把麻椒，几片香叶，几片白芝，1小撮小茴香。喜欢吃辣一点的还可以再放几个红辣椒。因为我们炒的是2只鸡，香料的用量要比平时多1倍。下面我们把鸡块冷水放入锅中焯一下水，水量要没过鸡块，这样受热更加的均匀。慢慢煮出鸡块中的血水和杂质，水烧开以后打去浮沫，把鸡块倒出来，用清水洗净上面的血沫。有血沫的话，炒的时候容易粘锅。然后把鸡块捞出来，沥干水分备用。锅内多倒一些菜籽油，油温5成热时，放入准备好的香料，开小火翻炒几下，加入豆瓣酱20克，一起翻炒，把料头爆香，炒出豆瓣酱的红油。然后放入控过水分的鸡块，颠锅翻炒，给鸡块上色。颜色不够红润的话，再淋入一点老抽，把颜色炒均匀，炒出鸡块中的水分，让香料的味道渗入到鸡块里边。鸡块炒干炒香以后，开始调味，加入食盐8克，料酒10克去腥，沿锅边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水量要没过鸡块为宜。大火烧开以后，把土豆沥干水分倒入锅中，煮至汤汁再次沸腾，转中火炖煮15分钟。15分钟以后，放入大葱段，稍微烫煮一下，闻到葱香味以后，即可关火盛出。最后撒上香菜段，美味继承。记住要点：1. 鸡块一定要冷水下锅进行焯水，才能充分去除里边的血水和杂质。2. 鸡块焯过水以后，一定要把上面的血沫洗干净，否则炒的时候容易粘锅。3. 香料一定要用小火爆香，火太大的话容易糊锅。4. 鸡块炒干水分以后，更容易吸收汤汁入味，盛菜会更加的鲜香。好了，这道鲜嫩入味的大盘鸡就做好了。阿飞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大家好，我是第一美食的阿飞。今天我们做一道软炸杏鲍菇。如何保持菜品蓬松柔软，用料非常讲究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操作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所用到的主要原料：淀粉、糯米粉、泡打粉、低筋面粉和鸡蛋。准备一个大一点的盆，放入低筋面粉100克，淀粉20克，主要起到粘合的作用，防止粉料脱落。糯米粉10克，糯米粉能够延长蓬松的时间。泡打粉5克，能使粉料面糊更加的蓬松。原料放完以后，加入1勺食盐和1勺白糖，增加底味。刻入1个鸡蛋，把鸡蛋搅散。鸡蛋白能在高温下使面更加的柔软，蛋黄起到上色的作用。然后分次加入适量的清水，这样方便掌握面糊的稀稠度，调成能够拉丝的细腻面糊。再淋入植物油10克，继续拌匀备用。下面我们以杏鲍菇为例，给大家展示一下成品的效果。准备1个杏鲍菇，洗干净以后从中间切好，再切成片。把切好的杏鲍菇倒入面糊中，把面糊均匀地包裹在杏鲍菇上面。接着我们开始炸制，锅内烧油，油温5成热时，把杏鲍菇一片一片地放入锅中，这样能防止粘连。保持小火炸1分钟左右，杏鲍菇炸熟，炸定型以后捞出来。
把锅中的残渣捞出来，升高油温至60%热，转为小火。把杏鲍菇倒入锅中，复炸30秒钟。这一步主要是为了把杏鲍菇炸成金黄色，同时逼出多余的油脂，让杏鲍菇吃起来更加少油。30秒以后，把杏鲍菇捞出来，控过油以后摆放在盘中，配上番茄酱、椒盐，或者是孜然一起吃，更加的美味。好了，这道蓬松柔软的软炸杏鲍菇就做好了。阿飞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大家好，我是第一美食的阿飞，今天分享一个卤海带豆腐皮的做法。豆腐皮先炸再卤才是入味的关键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操作。首先，我们准备适量的海带丝和几张豆腐皮，把豆腐皮化开，切成宽条。海带丝用清水淘洗干净，切成段。再准备一小把香菜，也切成段备用。下面我们准备香料，碗中放入几片香叶、1节桂皮、几个干辣椒、2粒草扣、2粒白蔻、2粒砂仁、几片白芝、1块良姜、2粒八角、几粒丁香、1小撮小茴香备用。食材全部准备好以后，我们把豆腐皮炸一下。锅内烧油，油温60%热时，把豆腐皮沥干水分，撒入锅中，开小火炸至。豆腐皮炸干炸焦以后捞出来备用。这一步主要是为了逼出豆腐皮中的水分，使其受热膨胀，便于卤制时吸收汤汁入味。锅内烧水，放入炸好的豆腐皮，放入香料和海带丝，加入食盐4克、鸡精3克、鸡汁5克增加鲜味。没有鸡汁的多放一些鸡精也可以的。先用大火把香料的香味熬出来，再转小火卤20分钟。饭店一般卤至5-6分钟就会关火，让海带丝和豆腐皮在卤汤中浸泡入味。家庭做的话，直接卤入味即可。20分钟以后，把卤好的海带丝和豆腐皮盛放在盘中即可食用。技术要点： 1. 豆腐皮炸干以后再卤，更容易吸收料汁入味，口感酥软。2. 卤制时一定要先把香料的香味煮出来，否则成菜底味不足。好了，这道香酥入味的卤海带豆腐皮就做好了。阿飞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大家好，我是第一美食的阿飞，今天分享一个凉拌木耳的做法。清水中加入简单的调味品，3分钟就能泡出又大又厚的木耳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操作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个能够密封的罐子或者是保鲜盒，放入1把干木耳，加入1勺食盐，食盐能够促进干木耳吸收水分，节省泡发时间，还能去除上面的灰尘和杂质。1勺白糖和少许的白醋，白糖和白醋都能促进木耳胀发，白醋还能使木耳的口感更加的脆爽。然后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最好不要用热水，容易影响木耳胀发，而且泡出来发黏，不够清脆。接着盖上盖子，用力摇晃3分钟左右。我们倒出来看一下，泡发后的水非常的浑浊，灰尘和杂质都被夹带下来了，木耳也非常的饱满，呈半透明状。我们把它洗干净，控干水分备用。食材全部准备好以后，我们把木耳焯一下水。锅内烧水，加入少许食盐和植物油，食盐能够入底味，植物油能防止木耳营养成分流失。水烧开以后，把木耳倒入锅中，焯水2分钟左右。木耳断成以后倒出，快速用清水冲洗几下，冷却控水。木耳快速降温，能保持清脆的口感。线椒和小米椒洗干净以后切成圈，和木耳放在一起，加入1勺蒜泥、食盐2克、生抽10克、香醋6克、白糖少许提鲜，再淋入适量的芝麻香油，淀粉拌匀以后即可装盘上桌。技术要点： 1. 木耳一定要用凉水泡发，口感才够清脆。2. 食盐、白糖、白醋都能促进木耳吸收水分，快速胀发。食盐还能去除木耳上面的灰尘和杂质。好了，这道清脆爽口的凉拌木耳就做好了。阿飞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